奚梦瑶的一摔，不仅把自己摔进了豪门，更让好姐妹何穗成为笑柄。2017年11月，奚梦瑶摔倒后，维密官方不仅亲自给奚梦瑶辟谣，而且还对奚梦瑶的下一场走秀考试免试通过。除了公布奚梦瑶免试之外，还把好姐妹何穗通过考试的信息公之于众。一个前辈仍然需要考试，可一个摔倒却让新人成功免试，这大概可能就是何穗最不想面对的一则新闻。但是这绝对不是何穗最尴尬的。在这个新闻发布之后，维密也快宣发了何穗也维密的7年之约。但是在这条微博下面却是奚梦瑶清一色的水军，在祝福何穗的微博下面留言小明加油，不知道奚梦瑶买错了水军还是故意为之。但是值得肯定的是，奚梦瑶和何穗之间的友情连塑料都算不上了。时间回到2013年，那时候的奚梦瑶还是一个新人，刚刚通过全球精英模特大赛，之后便以第13名的成绩被华谊签约。签约之后，奚梦瑶想的不是怎么提高自己，而是抱上秦舒培这个大腿。当时秦舒培是华谊高层赵磊的妻子，华谊的股份中，赵磊一人就占了60%，而王氏兄弟仅仅占了40%。2012年结婚时，就连大 S、吴彦祖、汪小菲、黄宗雷都纷纷来捧场。那时候秦舒培资源简直好到爆炸，而他在圈内唯一的好友就是何穗。2012年时，何穗和秦舒培的关系真的非常亲密，一起上杂志封面，营造满分闺蜜的人设。二人在微博中常常是以老公老婆相称，浓浓的姐妹情简直快要溢出屏幕。可后来奚梦瑶却开始频频出现在秦舒培的镜头里，渐渐的，秦舒培的好朋友不再是何穗一人，而是变成了3人行。3个人还一起登上了2013年3月的 Ella 封面，内页中也是各种3个人互动的照片，大秀姐妹情深。但是人人都知道，三角形虽然是最稳定的结构，但是放在友情里可能就变了。有了奚梦瑶的加入之后，秦舒培删除了他和何穗所有的互动微博。对于奚梦瑶的加入，何穗也只能是睁一眼闭一眼，毕竟他们3个有个共同的目标，针对刘雯。他们4个可以说是同时期的超模，但是除了大合影之外，单独拍照的时候往往都是3人合照，很少会有刘雯的加入。2015年，刘雯参加了恋爱综艺类节目，和韩国爱豆崔始源组成了16夫妇，让众人吃了一口狗粮。然而就在所有人在吃糖时，有人却发现何穗悄悄取关了崔始源的微博，还在微博中冷不丁发出了自己的结婚证。一时间，网友纷纷好奇，结婚证真的假的？何穗什么时候有老公了？何穗回复比珍珠还真，突然出现的富商老公让网友十分好奇。但是过了不久，有小道消息却说根本不是什么富商，而是一个空壳。虽然没有坐实消息，但确实让何穗的脸都丢光了。而巧合的是，给何穗介绍空壳老公的正是奚梦瑶。作为自己的好朋友，奚梦瑶到底是不是在装傻，我们不得而知。但是哪怕是塑料姐妹花，难道不知道何穗和崔始源之间的暧昧互动？一边是崔始源和刘雯撒糖，一边何穗口中的假豪门，这样的对比还是要心疼何穗一把。当奚梦瑶戴上求婚戒指的那一天，何猷君的前女友 Be Where To You Me 在微博上发了一条：一路走来冷暖自知，有新人笑就会有旧人哭。但成为豪门媳妇并不是只在奚梦瑶在台上说句 yes 这么简单。要知道，奚梦瑶刚刚在维密摔倒的那一会儿，四太被问起她跟何猷君的恋情时，四太还是回应称不认识，之后更是称奚梦瑶是内衣模特，言语中充满了对奚梦瑶的不认可。但是奚梦瑶并没有对何家望而却步，反而对四太格外殷勤。不管是家庭聚会还是出门游玩，奚梦瑶总是会毕恭毕敬地出现在四太身边。
短短5个月之后，便重新获得了四太太的认可。但是这真正让奚梦瑶能够嫁入豪门的，并不是四太太的喜欢，而是在求婚时就若隐若现的孕肚。从奚梦瑶产子的时间看来，奚梦瑶求婚那天正好4个月。而在香港，怀孕4个月是可以查婴儿性别的。虽然听起来有些阴谋论，但是从赌王一家的态度来看，奚梦瑶借肚上位并不是没有根据。而且从奚梦瑶求婚的地点，也在时时刻刻透露着地点上家中心。一直以来，上家中心的生意都不温不火，跟同类型的商场比起来，丝毫没有起色。但是自从何猷君和奚梦瑶求婚之后，上家中心便成为网红打卡地，生意渐渐有了起色。肥水不流外人田，上家中心正是四太名下的房产。但是从官宣到结婚，何家始终没有太大的动作，直到奚梦瑶生下长孙之后，何家才有了声音。四太不仅豪掷3亿资金，还十分阔气地送出豪宅。而奚梦瑶生下孩子之前，她一直住在何家酒店里，从来没有在何家老宅中生活。豪门的婚姻始终是母凭子贵。在宣布孩子出生的消息中，何猷君全篇洋洋洒洒，只在最后说了一句“老婆辛苦了”。生了孩子之后，奚梦瑶和何猷君一起上了综艺大撒狗粮的同时，还不忘支持3胎政策。毕竟四太曾经在媒体面前说，希望奚梦瑶可以生一个足球队出来。但奚梦瑶却在综艺节目中大吐苦水，将自己之前生娃的惨痛经历全部说出。盆骨一直开着，脊椎有几节会有错位的，产后抑郁等等。之后节目组还派出了包文婧出面安慰。但是上了综艺节目不久之后，奚梦瑶却在第2年的母亲节中大方表露自己已有2胎。都说豪门难进，可奚梦瑶也没必要在节目中塑造悲情人设。相对于奚梦瑶挺着大肚子去讨好婆婆，同为模特的刘雯是模特界的清流。2009年，刘雯成为第一个走上维密舞台的亚洲的模特，之后便成为时尚界的宠儿。在她的职业生涯中，创造了很多第一。她是雅诗兰黛中首位亚洲面孔全球代言人，第一个登上美版 Vogue 的亚裔模特，也是第一位登上福布斯榜单的亚洲模特，是当之无愧的中国之光。而且刘雯的成功全是靠自己赢得的。从小生活在小城市的刘雯，并没有爸爸妈妈在铺路，反而高高个子还在一段时间成为刘雯自卑的痛点。但是好在妈妈及时看到了这一点，先给刘雯报了一个舞蹈培训班，之后便开始参加比赛。也是因为有了这次经历之后，刘雯才知道自己可以走另外这一条路。到了北京之后，刘雯开始过上了北漂的生活，面临着租房和生活上的困境，才一步步走了出来。相比之下，奚梦瑶的成功之路则是十分顺遂。从小出生在上海的奚梦瑶，有着刘雯没有的资源。被华谊牵走的第2年，就成为纪梵希广告中第一个启用的中国模特。那时候奚梦瑶可以说是顺风顺水，不仅仅成为国模，而且是成为继刘雯之后，以轻快甜美的风格成为维密舞台上的不一样的色彩。可在模特圈中，资源却少得可怜。为了能够得到丰富的资源，不免要明争暗斗。2013年，奚梦瑶登上维密时，大表姐刘雯始终没有出现。正当大家感到十分迷惑时，才知道原来大表姐是代言了更高级的内衣品牌 La Perla， 这个牌子被称为是内衣界的爱马仕。错过了一场维密又怎样？不管是代言还是流量，刘雯始终是压奚梦瑶一头。可能是奚梦瑶气不过，于是在第2年也拿到了 La Perla 的代言。虽然在气势上压过了一头，但是没有对比就没有尴尬。奚梦瑶的造型跟刘雯相比，真的差的不是一星半点。大概是品牌方醒悟，在第3年继续换成了刘雯，前后换了3次代言，整整经历了2年的时间。在观众眼中可能是只是换了一张脸，但是在模特圈中却是明争暗斗。自从2017年一衰之后，奚梦瑶便将所有的焦点放在了嫁人上。先是参加《爱的时差》认识了何猷君，之后还参加了《喜欢你》电影的拍摄。在综艺节目中大吃特吃，完全放弃了自己的身材管理，还立下了吃货的人设。
比如在节目上表示自己喜欢吃炸鸡和薯条，平时上节目也总是吃个不停。就连汪涵也曾说，奚梦瑶一个人能吃1碗饭，还要加10个煎馒头。但在一次秀身材的活动中，腰间不小心露出了赘肉，实在是有些尴尬。自从生了孩子之后，奚梦瑶鲜少更新工作上的消息，更多是一些活动转发。回看奚梦瑶之前的成绩，还真是为她感到可惜。但是说到底也是个人的选择，毕竟豪门媳妇的生活已经比我们普通人好太多了。